刘先生，那对于马英九给出的不与大陆合作保钓的三大理由，您认为靠谱吗？基本上不太靠谱。我认为啊，马英九拒绝与大陆合作的真正原因，一个是基于台湾在安全上仍然有求于美日的大形势，二是因为岛内民众的国家认同感淡薄，尤其是蓝绿双方在这一个问题上面存在着重大的分歧。对此啊，大陆也是基于了谅解的，这个就是大陆从未强行要求两岸政府合作保钓的原因。但是马英九所讲的三个理由，这是似是而非的。首先他认为第一大理由是因为大陆拒绝承认中日合约。众所周知，所谓的中日合约是1952年由败退到台湾的国民党政府为了取得美日在政治上的支持而跟日本政府签署的。而在1972年大陆与日本建交以及日本与国民党政府断交以后，这一个合约啊就已经失效了。因此啊，马英九要求大陆承认中日合约，其本质是要求大陆承认国民党政权的存在，这是完全不现实的。这样做的结果啊，有可能导致钓鱼岛没有收回来，台湾又变相独立了。那么其次，马英九给出的第二大理由是大陆没有回应他提出的东海和平倡议。我们知道啊，在两岸政府的政治地位问题没有解决的情况下，马英九提出的倡议实际上是名不正言不顺的，大陆也没有办法来复合。另外，马英九给出的第三个理由是大陆不希望台湾与日本在渔权谈判的时候触及到主权议题。这个说法啊，就真的是冤枉大陆了。当前两岸争取钓鱼岛的主权实际上是处于兄弟登山各自努力的这么一个状态，因此啊，对于台湾方面所提出的钓鱼岛主权主张，大陆从来就没有表示过明确的反对。相反呢，大陆反而是担心台湾在跟日本谈判的时候会只顾及到渔权而出卖了主权。不过无论如何啊，我个人都认为虽然两岸政府不可能公开合作保钓，但是大家不要因为这些分歧和争议而影响了双方在私底下的曲线合作保钓。